光临。你就是上高。我是听讲你是天才卓有少年。无啦，讲生气。我今仔日就是专工要来找你输赢啦。啊？哦，来，这张嘛赞的啦，三分的羊啊，好你啦。什么？对我这么好？我今晚已经五分了，不过我感觉伊的表情怪怪。若是这条无用动，就顶多害我变成扣五分。想真久呢，到底要提无？等下，擦洗。你哪会听到我心内话？我也知，这张我卖，让你家己收啦。什么？竟然赢我？安尼我只好。